就像可乐瓶一样，单手就能掌握。目前摸到最短小精干的1080P 无线投影机，应该就是它了。回来了，重频道没收视乱上 B 啊 ，Why？ 哎、欸，回味一阵子，今天又要来演讲。投影机这台呢，也是最近比较夯的 Anker 的 Nebula Capital 3 Laser。拍谁放错了？我刚买是要放可乐罐，因为 Nebula 这台呢，它就主打可乐罐无线雷射投影机，真的就像可乐罐这么大，体积小巧，投影功能绝不马虎的一台投影机。那我们就先来开箱这台看看吧。打开呢，上方这个盒子先拿出来，里面会有一张说明书、一支遥控器，还有附遥控器的电池。贴心，下方呢主机本体一台，以及一个45瓦的 USB-C 充电器和充电线，内容物就如此的简洁。先来看看这台外形吧，整体是个圆柱造型，机身是黑色金属材质，搭配红色点缀，红水黑大方，整体的质感我觉得是蛮不错的。只有顶部和底部是塑料材质，功能操作键都集中在机身上方，触摸按键加背光功能，输入输出孔、电源、蓝牙切换接，在投影机的后方。整体的重量是950g， 就像他们宣传的可乐罐一样，真的够小，一手就能掌握。那来看一下这台的规格哦，这台的投影是 4HD 1080p 解析度，支援 HDR10MEMC 动态补偿，亮度是 300NSI 流明，三颗8瓦的 Dolby Digital 认证扬声器，是在14500毫安时的电池，在没有外接电源的情况下，可以播放影片2.5小时，音乐10个小时。这台特别的点，除了它是这个规格能有这样子这么小巧的体积以外呢，还有一个点就是这台是使用 DLP 雷射光源的方式投影，用雷射光源投影呢，它整体的亮度会比同规格 LED 投影机再更亮。虽然它规格亮度是300NSI 流明，但实际用起来都比我以前看的同规格 LED 投影机来得更亮，所以这边要再强调一次，买投影机真的不要只看规格，真的还是自己亲眼看过比较准。但是这台的规格其实跟现在主流的吸带型投影机都差不多，为什么今天要来力推呢？因为它真的就是在同性质的吸带型投影机之中，体积 and 重量最小，真的就像可乐瓶一样，单手就能掌握。哎，听起来很吹，但你知道要吹这一点有多难吗？因为市面上很多标榜体积小、性能又好的，真的都很烂。我也收过很多类似的产品邀约，但都在我试用完之后，我都请他们来收走。我只能跟厂商说抱歉，这我真的推不下去，你们还是找别人吧。后来想想，他妈的，该抱歉的应该是这种端烂投影机出来卖人的厂商吧？不是阿贝，反正很多这种名不见经传的小投影机，大多都是雷的啦。扯远了，继续讲这台 Nebula 投影机最重要的还是投出来的画面。我们这边还是进一段它的实际投影表现。You can go anywhere. Time has a pattern. I fight to save this one. Boom.Someone dying during the emergence. I thought we were heroes. Turns out we're the bad guys.它的投影呢，在颜色、画质以及亮度表现的都相当的不错，都很符合他们标榜的规格以及性能，没有加水。另外这台呢，也是有自带 Android TV 11系统的，开机之后连上网络 ，Netflix、Disney Plus、YouTube 想看的串流都有对应的 App 可以下载，无需再外接装置，因为那件 Chromecast 的无线投影随按即投。Netflix 也有，但我之前有说过 Netflix 对投影机的要求比较严格，所以他们家的网飞呢也是要透过 Nebula Play 这个 App 安装。这边我自己的实测就是安装非常的快速 and 简单，真的就是点进它这 App 后照着按就能安装好。但是投影机有看到网飞也不要开心的太早，毕竟我之前有一集也是实测了一台号称自带网飞，结果播出来的画质堪比盗版的，所以这边放了几段 Nebula 这台投影出来的实际画面。他对前方上的もし全員が同じ読みをして。So I'm supposed to take romantic advice from a girl who used to make fun sculptures? 正しい引き金を引いて。简单对比一下差异就好，大家应该看得出来，绝对都是正版画质的水准。哦，还好是稳的，不然我真的吹不下去，真的不敢随便乱推。但也不是没有痛点，它的这个 app 呢，我觉得如果单独用遥控操作的话，有点慢，有点不直觉。本来想喷一下，他们可能也知道自己有这痛点，所以手机上有 app， 你点进去之后，它有几种操作模式，就有修复这个遥控器不好操作的部分。建议使用这个 app， 可以再上升到更好的一个档次。然后它在投影的部分呢，可以投40到120帧的画面，投射比在1:2，大概3公尺的距离就可以投到100寸画面，让你爽爽看。以上投影的部分我是给过的，接下来就是他们8瓦 Dolby Digital Plus。Plus 认证的扬声器，私
嘘でできてるし。这个喇叭部分的评语跟我之前给的投影机都差不多，如果在家用想要好听，我一律建议外接，亦或是用他们的 Sound Core 头戴式蓝牙扬声器，这是他们一起借我体验的啦，我觉得蛮好玩的。它看起来就是一只普通的墨镜，然后在镜角的这边呢，它有四个扬声器，因为距离你的耳朵很近，所以听感其实也是蛮不错。然后就走蓝牙，只要是可以蓝牙投影机、手机、平板都可以，我觉得这是蛮好玩，而且我在想蛮帅的，试图想把这只 A 走。但如果你单独只是外出使用，方便轻便为主的话，它内建这颗单支这样播也有不错的音响效果，毕竟也是有杜比认证的。在你不使用投影机的功能的时候，也可以单独当作蓝牙喇叭来使用，而且它切换成蓝牙喇叭速度也算是偏快的，后面电源键上面这个按下去它就切换成喇叭了。更喜欢外出或是出差使用的话，蛮推的。以上是投影跟声音的部分。但投影机还有很重要的点，就是桥头爽指数论。参照1987年 Dr. 陈忽然博士他在国际投影爽探讨协会所投稿的期刊内容指出，如图所示，横轴 X 为等待时间，纵轴 Y 为因等待而产生之烦躁感。其实验成果显示，当等待时间让人烦躁到发出咦等的呢喃时，其斜率将大幅的提升，意味着观影者对等待时间递增而感到不耐烦，产生之不耐感将大幅剧增。因此，观手在一点时将会发生咦的呢喃。的恐龙迷即来自于这个试验。简单来说，你瞧投影机的时间越长，你想看的欲望就会越低。后来这个理论被证实做投影机的桥头爽指数论。没有这个论，我瞎掰的。但是从你拿出投影机到你放好瞧好要看到播这个过程，我觉得也是蛮重要的。一路这样也是用了很多台微型投影，真的有一些是你瞧到你很火，有时候我都想说我他妈干脆看电视算了。这台呢，台机摆好之后，内建的梯形校正已经对焦，反应我觉得也算快速也灵敏，不会有让你用到发火的情况。底部有1/4螺丝孔，你有相机脚架了可以直接上。如果你没有脚架的话，官方有选配一只小的，加这只的话，它的桥头爽指数会是在一个愉快的氛围上的。最后来看它这台的输入输出，非常的简约，就给你三个孔 AUX HDMI 还有个 USB-C。 AUX 呢 3.5mm 接口，可以让你外接耳机音响有更细腻的音质。 HDMI 2.1 兼以外设笔电、平板、 PS5 Switch 电视盒各种。最后这个 USB-C 呢是可读取档案加电源供应孔，它的充电就是这个 USB-C。 虽然它原本就有配一颗45瓦的充电头跟线，他们还能加购一组头跟线，充电头比原本体积还要小，充电瓦数更高，有65瓦，充电速度更快，除了充投影机还可以充笔电等 3C 产品，线也比原本长2倍，投影的位置离插座比较远的时候不用再找延长线，反正这组头跟线是蛮优的，私心推荐加购。真的，目前摸到最短小精干的 1080p 无线投影机应该就是它了。觉得它无论是投影或是画面的表现都蛮令人惊艳的，而且在校正速度这些也都非常的优秀。吹这么久，难道这台完全都没有缺点吗？完美的产品并不存在，没有缺点是不可能。这台用下来，我自己感觉比较皱眉的小地方，第一是它没有附保护包，所以在外出携带的话，你必须要自己再额外找个包。还好是它体积够小，要找到能装它的包不会太困难。第二点是没有镜头保护盖的设计，因为它这台机身真的就是小巧轻便好携带，所以有时候我带来带去在拿的时候呢，我是蛮容易去摸到镜头这一块，可能要自备个眼镜布擦一下。如果有下一台机型，我会期待它有镜头保护盖的设计来改善。还有一点小小可惜，我觉得是它的 Type C 没有支援 PD 输出，所以这个孔呢只能充电读取，它无法进行荧幕传输，稍微可惜一点呢。另外就是如果没有自己的脚架的话，头爽指数可能会下降，所以建议加购脚架，或是像我一样自备一个相机的脚架。以上是这台我觉得比较短板的小痛点。除此之外，投影画面表现，还有这个体积、这个大小，我觉得都是很优的。以上就是 Nebula 这台的全部内容了。家里空间比较小，或是喜欢带着投影机跑来跑去的 ，Nebula 这台可乐罐无线雷射投影机真的可以试试看。最后一样跟大家讲，虽然我讲的非常多，买投影机我还是希望大家眼见为凭。我看他们宣传页也是有设非常多点，可以实际看到这台还有它的投影表现的。如果有爱的，更多资讯，影片底下资讯栏我帮你准备好了。另外附上我的折扣码，可以搭配一起使用 Nebula Capital Three Laser， 推荐给大家。好，今天大概就这样，我是你们乱讲比恩恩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